第五类传染病是规定在24小时内要报告，不是24小时要处理尸体。这一段话引爆国民党团怒火，因为过去感染新冠病毒死亡个案，遗体必须在24小时内火化，让家属来不及道别。但疫情延烧2年多，2700多人染疫离世，大家现在才知道，原来根本不用这么赶。目前卫福部的公告上写得很清楚，就是，在第四类、第五类的传染病防治措施当中哦，新冠肺炎死亡必须要在大体必须要在24小时内去火化。从到109年1月15号到现在，有关于这尸体的处理到现在都没有变过。有人就用这张文上面写第五类，那是后面写要24小时去处理它。可问题是第五类有很多种。陈时中强调，去年5月中疾管署公布的第四、第五类传染病防治措施明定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，报告期限在24小时内。在新冠医疗机构管制 Q&A 中有说，患者遗体应尽速处理，也就是说24小时要处理，而不是要火化。陈中业早在去年的6月8号，殡葬业者做好防护，减少风险。遗体24小时内火化。陈副指挥官是讲说，是的，哈，虽然他没有规定一个这样的一个时间，那不过他们相关的单位在处理的时候，都希望在24小时内。没说遗体火化要多少时间，但公文上头也就只有一种时间，也难怪大家都搞错。现在都是政府规定，我们工会规定，我们遇到新冠肺炎的往生者。我确实承认这个文腾中让大家误解，因为这个误解不知让多少家属产生一辈子都无法弥补的遗憾。镜新闻综合报道。